关于杂交版你可能不知道的小秘密。当雪人矿工挖地道，从地道中跃出，使用苹果闹钟能让矿工进入转圈圈的状态。而且这个苹果闹钟还有一个神奇的效果，靠着冰豆减速来延长静止时间。原本只能静止僵尸8秒的闹钟，在被减速后竟然能静止僵尸长达16秒。另外，苹果闹钟在白天还可以叫醒小盆菇和海冰菇。你以为的坚果保龄球只是发射保龄球用于攻击，而实际上的坚果保龄球发射的保龄球能被生命重塑者回收，回收后返还375阳光，还可巧妙运用坚果保龄球的滚动特性。当它在加农炮上滚动时，你可以种植南瓜头，轻松地为加农炮套上保护。